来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，在你右边画一道彩虹。遥远的东方有一条龙，阳光彩虹，小白马，呜呜，爱情来得太快，就像龙卷风。这啥？咱俩是是不演坏？还有歌，还有歌，我想想啊。路边的野花你不要采啊，红。红呀，向南方那红隆隆地雷雨声在我的窗前，我不经历风雨怎么见彩虹，没有人能随随便便成功。I'm lonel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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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I'm lonely, lonely in my life。老舅，站起起站起起来呀！你这个精神头，你得支棱起，你别耽误我呀！我说好好的，你来这里是为干什么来的？告诉大家，我来干啥啊？我来这里，我对推荐推荐我新歌得了啊！尽管打扰你，让爱的悄悄你，想听黑的想听你，没搞的 party party baby， 我不怕出去，我想听爱的悄悄你，给我最高的温度，为何这么嫌弃你的搭档啊！哇，真的真的真的，感谢感谢大家啊！支持王建国，我爱王建国。非常感谢二位带来的二人转表演。喜欢这段二人转表演的朋友们，不要忘记为他们投票。三，这地方完美。一，请锁票。真的是无语了，你们刚才给大家表演的是歌曲接龙是吧？接彩虹也能接彩虹。王建光，王建光，彩虹，非常棒，了不起，啊！太猛！哎，老舅，怎么样？你的搭档？哎呀，这个咋说呢？属实是瞅建国这个票数有点着急。我刚才在台上想，我要不要表演一个下跪？后来想着有点不礼貌，最后表演了一个兵马俑嘛。货带了吗？人搞定了吗？我爸我妈我媳妇的，你要担心，我二婶也可以过来帮你偷。跟你合作还是放心。等等，你说的那个高科技呢？我家老大可没那么容易搞定。放心，大牌子。猿辅导以科技助力教育，陪伴你儿子我大侄儿高效学习，快乐成长，大气就靠他了。 Keep 直播课燃脂更快乐，感谢让你吐槽有梗身材有料的运动 APP Keep 赞助播出。上网课就用猿辅导 APP， 感谢吐槽大会首席学习官猿辅导在线教育赞助播出。要玩就玩真槽点，要找就找真房源，感谢全是真房源的贝壳找房 APP 特约赞助播出。